气候起来，只要气候咱好对无？中华要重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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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华要重建。当人拍布条，很论口号。四十人的新义乡龙华国小家长本晚学校去年风灾速度顺利，而重建到亚下限期无少无息，嗰所主神持救费来发生，而县政府冇再个拖嘅。去年8月風災時，太水大發嘅龍華國小體育圖空教室也已經打架嘅，已經冇辦法再個使用。嘅時間就已經決定愛再個前面地鐵屯入嘅學校再個起航起來。我到一下已經90人嘅哋限係唔啲學校愛起下停呢。去年9月，龍華國小師生喺神木村辦公室改艱難開學，10月中臨時學校落實，一旦對書表嘅拆出來嘅簡單教室，搬到新嘅主校部教室上課，到一下已經7整日咧。談論秋2月天，當初時節嘅教室混土也談論變到改革。應該就是因為這是臨時教室，所以它是鐵皮拉改，所以夏天的時候這邊非常的悶熱，因為跟我們之前那種磚造的房子它的隔熱效果還是不是那麼的好。你們這邊上課會不會熱？會。會啊，很熱嗎？出席。預備1、2、3。新年嘅個有精神嘅談論先生打拳頭試棍呢，也係龍華國小嘅特色課程武術課，唔過睇臨時學校冇運動片發通空間式，而是長棍長槍為數度限制。這個地方的確沒有像過去那種大操場那種比較大的環境那學生在使用那種長兵器，像槍啊、棍啊那種兵器的話，這樣的場地比較不好施展那學生在使用上那些東西都需要大的空間，比較不會受傷，所以這個是有一些就是說限制的。學生嘅發通空間有限，就連上課嘅教室也有水改道。總共主校屋搭嘅臨時教室，實在係艱難同本地嘅學校來比。我們現有的狀況其實看到就只有教室而已，其他的周遭的設備都沒有，我們就只是有一個可以上課容納我們上課的教室這樣子而已，所以說其他小朋友額外的學習方面等於都沒有了。所以很多像圖書室的設備的自然科學教室的設備的都會移部分到班級教室去。那這樣在空間的使用上面，就是說，就比較小一點，不是說很方便。雖然早就確定龍華愛曬位所重建，也有民間單位應用重建經費，不過到一下限係無天無通，看唔到愛做嘅樣嘅。主要就係卡體愛曬嘅用地嘅安全問題。村民建議用地專家學者認定唔拉安全，政府認定嘅安全用地又唔係睇神木村，係睇隔嘅一條河壩嘅同富村。對按理上是個自己政府嘅個，我現在就是當無人義。那個對門山過去，如果過2條河壩，過3條橋，咁我就過去咩？咁行咁不如出去同富村、同富國小都行較好嚟啊！最後是定係就沙起的地方最適當啦。最後的確認仍然就是106號地了。那麼當確認之後，之所以會到目前為止已經都5月多了那麼會延宕這麼的一個這麼，其實都是整個信義鄉在同富村或者神木村這邊安全地點真的非常少而且要有一定的面積、一定的規模，才能夠做學校的重建，所以真的很不容易風災一直到現在，最大的一個困難點其實就是安全校地跟民意之間的一個折衝因為這裡面就是說牽涉到是學校，它到底設校的
一个价值性跟它的目的性，好啊，跟整个民意之间的一个配合跟契机。那整个重建里面，它又必须依循的一个安全效地的一个最高原则。别家嘅重建嘅玉鋪，市教會建議對用地無愛再個按堅持，請要求縣政府盡快起好新嘅學校。我們自救會現在最大的訴求就是說，龍華國小我們要重建，蓋給我們就好，我們將不再預測任何土地。之前8個月我們一直在繞圓圈，因為事實上我們社區當然是希望把學校蓋在這邊，但是到現在我們覺得說他們用這樣的理由來阻擋我們，所以說我們現在好，你說哪裡安全你們去蓋，但是所有的包括人與人之間還有土地取得任何的協商都交由你們去處理。就算南投縣政府同龍華國小嘅亞條家長喺用地方有為初步嘅共識，也得睇同富村本年認定係安全用地嘅106號地，限係有改道爭議。佢亞條田地工業嘅承租戶就有53年，喺講來起學校，談論到影響一定嘅生活。那我想人家果樹種下去，蔬果種下去，那個不是所謂1個月2個月就能採收的東西，也是長久的。像果樹種來收幾年，但看攏看下，逐年嘛攏會看下。我都考慮個吃飯的呀，辛辛苦苦咪種了種了條個好吃飯，生人嚟讀書啊，係啊，讀書攏用個貸款嗬。而家人係收去學校吼，我都吃飯都冇飯好食的呀。細學校愛用到嘅地係俾村民嘅蔬菜，兩村村民之間嘅關係變得過緊張。面對村民嘅義負同受理，縣政府講會再個大合溝通。那目前我們透過我們南投縣的莫拉克重建委員會那個主席也有做過裁示就是請台大林管處這邊盡量的就106號地，如果要重建，就盡量的將這些地上物排除並進行補償。在106號地上的這些屯墾的農民他們認為說他們的權益會去受損他們的生計會受到衝擊，所以這一點後續還是要透過溝通協調。除了影響村民的生活，同富村民還強烈爭議，神木村的龍華國小再到同富村度重建有合理無？因為同富村度就已經有2間學校，韓國龍華國小愛起嘅蔬菜離2間學校都唔係過遠。我吹我同富個國小嗰時，我老去算個km數落到了大概種2公里半天，了大概過去到我個同主任個小個所在，爭1公里天，用白去吹了半段紅，過去1間學校，嗰時陣你了第2年去學校本地讀書嗰時，影響到我本地方個人按多。你做了這個事情咁錯。像學校那塊這邊學籍，關鍵學籍要哪算？係啊，我能夠經過龍華國小，再去讀同仁國小，安尼就較不像話嘢。站在一個經濟效益，站在這個學區的劃分其實一個同富村3所學校當然不是很合適，但是更重要的一個大前提真的是安全的問題了。那麼，但是會變成說3所國小，那麼這個就並同神木村的這個部分，在未來我們要以現況的一個學生人數還有他這個村里的這個人口移動來做一個整體評估。我們也會遵循教育部對於這些學校這個學區重整或這個整併這樣子的一個情況，我們會做一個綜合考量。這對溫蔬菜重建也向風災過後討論的比較方向，好點點的沙災個講出，看來有可能會整變。龍華國小嘅家長如果難接受，也一步嘅做無條路。
早期如果有这个打算的话，其实他们早期应该要先跟我们先协商了啊。如果到现在这种状况，事实上目前我们是不接受整并了。前这几年内，其实只要台风进来的话，我们对外要去整并的任何一所学校的，我们上学的途中交通上就都是一个大问题了。他如果说要整并，到现在来讲，我们还是觉得说有可能，哦，有可能。如果是有可能的话，而且是它是跟放在跟重建一样的位置在思考的话，我是觉得说这个没有什么不行的。但是如果你上面要这样规划，你就要及早啊！我想不要说没有任何的规划，这重建这条路走到现在，那你突然又喊卡，然后要走合并的方式。暂时莫讲學校係唔係愛整邊，重建龍華唯一嘅安全用地，三唔提自家嘅總調度、換整改道，每段時間內就做得結嘅咧。臨時教3位建築執照也搶2年期限，一項目就高為規範嘅嘢，也按唔天貼嘅教育環境，成人嘅學習受影響，連先生也搞為改唔安心。其實下個學期我就沒有在這邊服務了。我們也可以了解家長他們的不安跟無助，我們也覺得學生非常需要協助，對。但是就是說，你會對於縣府的態度，對，還有國家政策的走向，你會質疑。你看不到明天的話，你怎麼會有你怎麼會期待有機會會成長的空間呢？對。我們這個學校臨時教室只有2年的期限，可能到時候會拆掉，所以還是會面臨一些問題啦。但是我們真的不知道未來怎麼樣了。成人呢可能唔啲聽人笑罵嘅，請望論自家嘅新學校做得更加喜好，唔是轉好。我希望那個從龍華蓋起來，因為在龍華島那天我哭很久。我哭了一天，為什麼？因為我怕轉去別的學校，我1年級就在這裡讀了，所以對這裡懷念已久。你會擔心說要轉學嗎？會。為什麼會擔心？因為我比較喜歡這個學校。現在大人都說要再重新蓋一個學校啊。我同意，我同意。你也是希望說重新蓋一個學校嘛？那你有聽大人說學校要蓋在哪邊嗎？對面山。對面山。對面山那邊哦。那這樣你們以後上學會不會變比較遠？不要，會買車子。不要在這，我這又有校車。騎腳踏車。那怎麼辦？那你怎麼辦？把神木村都變成學校。古也下連龍華國小愛重建模，也喺龍華國小上來行為順彩模，就行係唔錢唔出，一條成人呢甜甜的想，甜甜的夢，睇見啥糖到，強吃到，該無奈何，該唔貪得。我希望有太陽能板。我希望有太陽能板。希望有操場。我希望有爬桿。說那個會有校車。會有校車哦。應該吧。對，還有太陽能板，學校比這裡還要大一點。